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修空调的王先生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2个冲伏的小技巧吧。有些朋友呢和我私信，他冲伏可能冲的不太好，也确实，如果冲伏冲的不好的话，会直接影响空调的制冷效果。而且呢，像232的空调呀，如果混入了一些空气啊，它是很危险的。视频开始之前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小东西啊。我平时出去修空调呀、拍视频呀、上传视频呀，需要耗很多的流量。而且我休息的时候呢，刷刷视频呀、看看视频呀，也是需要消耗非常多的流量。可见呢，这个流量呀是消耗的非常的快呀。我之前用的那张卡呢，流量根本就不够用。随后呢，我的朋友就给我推荐了这张流量卡。他和我说，这张全民优打流量卡呢，月租39，流量无限用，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反正是无限的嘛。而且呢，它还是全国通用的。像有些流量卡呢，它是限定某些 APP 才能用，流量啊根本就用不了。还有一种呢，那就是19元的。如果你平常用流量用的少的呢，就可以用这个19元的。你用流量它才收费，你不用呢它就不收费。那这个卡呢，它就解决了流量用不完、浪费流量和流量不够用的情况。所以呢，我用了这个卡呢，还是挺好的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了解一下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去冲伏看视频。我呢就以这台空调为例子，给大家来做一个演示哈。我们去给一台空调冲伏的时候啊，我们不确定它里面的伏到底有多少，因为有时候你无法确认它是缺的多还是缺的少。如果伏缺的太多了呢，细管它也是不足以上霜的。有些师傅呢喜欢用个东西去顶这个顶针，来看一下它里面还有气没有。空调在打开的时候呀，最好不要用东西去顶住顶针来判断它里面还有伏没有。比如说它的空调如果堵头没拧紧的话呢，也会形成一个漏伏的情况。总而言之呢，一个伏很少的空调呀，你用这个表啊也可以测出来。你测的时候啊，它显示的是负压，它那个冲伏嘴呢会吸入空气。在伏很少的情况下，你只要开着空调顶住顶针，它就会吸入很多空气。尤其是410的气体的空调，还有那个232的空调是很危险的。232的空调如果吸入太多的空气的话，可想而知。410的气呢，吸入很多空气啊，效果是很差的。你要伏全部都放掉，重新抽真空才能重新冲伏。好，首先给大家说第一个冲伏小技巧。我们在冲伏的时候啊，无论它里面的伏是多是少，我们拧这个冲伏的管子的时候呀，先拧一半，不要完全的拧紧。如果你完全拧紧的话，黄色管子里的空气，甚至是蓝色管子里的空气都会吸入空调里面去了。这个蓝色的这根管子呢，有时候那个头上会松，也会进入空气的。我现在去开一下空调，然后冲给大家们看一下。空调现在打开了，我们现在出去冲伏。哇，这个空调的声音好小啊！这个空调呢，里面的气是很少的。我们先把气瓶给开开，然后把表上面的阀门也给开一下，稍微开小一点。听见有呲呲的声音呢，这说明蓝管子呀和黄色管子里面的气呀、空气都已经排出来了。1秒钟、2秒钟以后呢，我们再把冲伏的那个管子拧紧。你看气很少的时候啊，它这个指针是在0以下的。我们现在冲伏，它就无任何的空气啊跑到这个空调里面去了。那如何判断伏是不是冲好了呢？我常用的呀就2种方法。第一种呢，就是看指针上的数值。此时此刻的天气呢，就是差不多30度吧。我都习惯性的把它冲到4，差不多在这里，在这个位置。还有一种方法呢，我会去摸这个细管的凉度啊。我感觉细管很凉了，而粗管呢稍微有一些凉了，粗管有一点点凉了，我就会停止冲伏了。冲伏呢，开机必须是在制冷的状态下，而且是必须要开机才能冲进去的。你不开机的情况下是冲不进去的，只能冲进去一点点。
然后气管呢开始上霜了。上霜呢是因为它里面的气压太低了，气压越低呀，它这个气体啊它就会越冷，所以上面的一些露水呀就形成霜了。上霜呢就是缺氟呀或者是拥堵呀才会出现的情况。如果氟冲的太多呢，气管就不会凝露了。好，霜呢现在开始化了，但是我们还要继续冲。化霜呢只是说明已经快冲好了。现在呢差不多才2吧，才冲到2个左右，还要冲。这个浮萍呢，它如果太凉了呀，会使它里面的气压太低了。它气压越低呢，冲浮就会冲得越慢。所以这个瓶子里的气呢还是挺多的，只是这个瓶子太凉了。好，现在有4个了，也就差不多了。细管呢凉了，粗管呢也有一点点的凉了，说明呢已经冲的差不多了。好，下面说另一个小方法啊，就是我们在冲浮的时候呀，它这个空调里头呢是有气的，气压呢是在0以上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先安上管子，然后从这里把空气给排出来，就是排黄色管子里的空气。可是还是第一个方法好。第一个方法就是先拧半，然后开气，然后冲浮嘴那里我们再拧上去。这个方法是最好的。好，今天就聊到这里哈，喜欢点个关注点个赞，以后继续发布更多关于空调的视频。